切换车道，距离又在拉长之后，它会补上那个速度，然后那个速度是快的。你说如果没有预算考量吗？那有可能会选夸轴，因为奥迪最厉害就是夸轴，对它最厉害没错，它的异音有点多，这个座对，然后是什么样的？是嘎嘎嘎嘎嘎的声音还是？它就时有时无，然后跟安全带那边。在我们荧幕下方有报名的方式啊，欢迎大家踊跃来参与我们长期追踪的拍摄。我们可以领报性的车马费啊，那也希望所有来参加的车主能够稍微做一点功课啊，因为我问的问题大致上都差不多，也是所有网友最想要知道的一些讯息啊，所以你稍微做一点功课呢，拍摄过程呢会比较顺畅一点。我们介绍第一台车，这台是 Toyota 的 Camry， 我们介绍车主进来，你好，嘉伟哥好。我问你一下，你为什么空力套件改了，轮圈不改？因为我原本只是想要旁边的黑色这个部分，可是没有单出黑色部分，只好先装上去啊。目前是预算还不够，所以还没。可是你这样子轮圈跑到里面去，这样好像备胎。预算有限考量啊，之后会慢慢换，对，还是会换轮圈。一定会换，一定会换，只是现在暂时。你这个是什么牌子的空力套件？这个是美国运动版的原厂的。原厂运动版就长这样。对，原厂运动版就长这样，帅。那运动版长这样，没有运动版的轮圈。因为我的全车这样改装才8万块。现在这个空力套件8万。包含尾灯啊，一些哩哩扣扣的8万，对，然后但是如果要改轮圈，然后再加上换胎皮的话，那个可能就超过8万块了。哦，对，所以慢慢来，对，慢慢来。这个几年的？这个是23年的2.0汽油版。好，23年，你现在这样跑多少公里？这样跑2万1。2万1，油耗好不好？油耗还行吧，官方公布是16平均，然后我跑的话是12。对，差不多了啊，因为车比较大嘛。保养2次，一次多少钱？大概3700左右。好，所以你这个的定价多少？108.5。108.5，那你买多少？我买100，少8万，可以了哈。对，我觉得很满意，很满意。有没有优点？提到优点之前，我想要一个事情分享给车友，就是我有装电子后视镜。那它走线会走到右后方的 C 柱，然后但是右后方 C 柱有我钥匙的侦测跟胎压的侦测器。现在电子后视镜要求高解析，所以电流比较大，所以导致多余的线圈会有产生磁场干扰到我的线组，所以那时候搞这个搞很久啊，一直找不出原因，一直亮故障灯这样，所以之后改另外一边的 C 柱走下去就好。就好了，对，就好了，就没有这样的问题，就没有这样。所以要建议大家走驾驶座这边，对，走这边 C 柱。OK， 对。好，还有吗？优点的话，第一个当然就是空间大，现在有老婆，然后考量到未来还有小孩，加上我爸爸以前是开5代，那时候我们一家5口出门大包小包都可以塞进去，所以我就觉得大型房车的空间其实对我来说已经很够用了。对，然后又有很帅的外观。再来的话是我觉得外观非常的喜欢。就是像它引擎盖的折线，以及车身的折线，以及 C 柱上折线，我觉得都非常好看。而且你这个空力套件很漂亮啊。哦，对啊，我也觉得很漂亮。还有没有缺点？缺点的话就是，隔壁车道插入的话反应比较慢。所以你如果要保持好跟前车的安全距离的话，还是自己主动踩比较安全一些。那再来就是，比如说我保持了安全距离，但是前面车道可能切换车道距离又在拉长之后，它会补上那个速度，然后那个速度是快的。对，我有几次都被吓到。比较旧的系统都这样子。对，就是它刹车和加速比较不够线性。对。好，再来。它的这个日行灯，它这个是一颗一颗的 LED 灯泡，我觉得一颗一颗看起来的有点 low 啊。然后再的话就是，马力是171匹马力，但是我上坡踩2000转的时候还可以，但是到3000转的时候，然后再引擎转速声音起来，时速没有跟得起来。对，就是这样。但是平常也都市区代步，也没有下赛道，所以其实还是够用。然后再的话是它雷达只有前后各2颗，不够吗？我看其他很多车子应该是前4后4，它只要会叫就好了。它会叫，对。可是我有一次就是下雨天，然后那时候倒车镜头没有很清楚，它的雷达只有在后面的2方。然后我是刚好撞到后面一根水管，保杆大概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它没有叫。它没侦测到。对，它没侦测到。所以你觉得4颗会比较好？对，我还是觉得要4颗比较好，就是以这个车格又日本进口，应该要前4后4。拔这个配备，这个也没多少钱。新的 Camry 你有去看过吗？有。怎么样？
很香啊，很香啊。对，但是外观的话，我还是比较喜欢这一代的。对啊，这一代哦，而且空间大啊，对，空间大，对不对？我当初会下定这台车，其实是看到一组改装尾灯。对，我是先买了改装尾灯才买车的。对，它的你应该讲为了那组尾灯才买这台车。哎，对，可以这么说，我尾灯到，我车还没交。OK， 好，谢谢你啊，谢谢，谢谢。好，下一台奥迪，很漂亮哦。哎，我们这个车主你好，耀哥你好，你贵姓？我姓李。你这个是几年的？我是23年的。23年的，哪一个等级？就是最阳春的享誉版35。多少钱当初？他当初定价是195万。啊，你买多少？业代那边折了12万。12万。但是我选配大概选了4万多，所以加一加大概198左右。你选什么东西？天窗。天窗。对，然后铝圈从17寸升到18寸。OK。然后360环景。哦，360，它本来没有360。对，它360那时候是现在新的是已经变标配了。那但是我那时候买的时候我还是选配。对，然后后座一个那个充电 USB 这样子。对，哦，都还蛮实用的东西啊。哎，对。哦，那跑多少公里了？现在19000。19000，保养一次。保养一次而已。对，保养一次多少钱？哦，很贵，14000。没有3单哦。其实有3一点点啦。其实我以前都有3单的习惯。那然后第一次去看看它到底都做哪些东西。哦，所以我不便宜哎。对，不便宜。对，这个是正年份，你有等车吗？有等车，等了大概8个月吧。哦，有缺车哦。对，因为我那时候是22年定的，然后那时候其实刚好有一点晶片荒那个时代。对，那时候业代还问说你要不要体感尾门拔掉就会快一点，前面还有一台车在开，所以我不急，我就让他等，就等了8个月，到去年的6月才交车。对。油耗好不好？油耗我觉得还行啦，跟上一台比是还行。上一台是什么？上一台是 Passa B7。7代 Passa， 对，那换这个油耗好一点。对，因为之前 Passa 大概平均大概12左右，那现在这一台的话，市区大概开到差不多12、13，然后高速可以到19、20哦。因为它有引擎怠速，就是经常跑高速公路的时候，你只要油门一松开，它就一直滑，可以滑很远。对，它可以滑很远，空档滑行。对，所以可以快到20。OK。然后平均大概15左右啦。对，那这台车优点有什么？优点我觉得外形好看，其实当初是被它外形吸引的，对，我觉得蛮好看的，因为它有分 SUV 跟 Sportback 2个车型，对，价差9万块，那我就觉得这个车型好看很多，其实它后座的空间牺牲我觉得还可以啦。这边会不会有点压迫？其实不会，而且我们家里人个子都不高，所以都制作过都还好。外形起码外形帅，对，外形好看，对，没错啊。还有什么优点？然后我觉得它的 ACC 跟车算蛮细致的。对，就是它很人性啦，就是我开 ACC 的搭我车，他们都不知道我开 ACC， 就是它在加速减速各方面都调控的蛮好的。可是你会不会碰到有时候下大雨会失效？不会，你不会，我试过，奇怪，那也是车王嘛，为什么我都会？奇怪。但是我基本上以我来讲，我大概尽量都比较少开啦，我真是把它当辅助驾驶，所以我不会，除非说真的觉得精神不是很好或怎么样才会去开它。那平常我还是自己操驾为主。对，这样是比较好的，没错。对，还有吗？然后另外它的安全性我觉得还蛮不错的，就是它有一个预警刹车，还有这个后方车流侦测。后方车流侦测，这个都救了我好几次。OK， 对，我觉得它安全性做的还蛮不错的。那有没有缺点？缺点的话，我觉得它的马力稍微弱一点点啦。它大概150匹马力，那我觉得，因为我当初是预算考量嘛，其实只要没有预算考，我觉得应该可以上2.0quattro会比较好。可是价差差了好像30几万，所以当初就放弃了。要你重选一次，你会哪一个？你说如果没有预算考量吗？那有可能会选quattro，因为奥迪最厉害就是quattro，对，它最厉害。没错，它的quattro平常小试一下都很就有感觉。如果你要做 off road 的话，奥迪的quattro很厉害。因为我去年有去他们奥迪，他们有在那个力宝那边办一个试驾，我有去。真的quattro真的很厉害，我那时候试的e-tron跟 Q8，它的 off road 真的很厉害，很厉害。它的quattro没话讲，它不太强调它 off road 很厉害，但是它真的很厉害。奥迪对，没话说。还有吗？行李箱空间我觉得偏小了，有点小，就是甚至比我之前Passa的空间还要小一些。对，不过已经也还好了，就是可用，大致上都满意的啦。对，大致上都是满意的，对不对？恭喜你买了一台好车啊！你喜欢的，喜欢最重要。对，其实其他都不重要，对不对？好，谢谢你。OK， 好，谢谢蒋哥。好，第3台啊，你说这什么颜色？
锆石棕，好，来这个颜色叫锆石棕哦。没有流光金，你那个乱讲，很像啊。流光金哦，对，这几年的？2022年的。你贵姓啊？我姓王，王坚哈。所以现在跑多少公里了？现在跑52000，保养几次？保养4次，一次大概抓5000块左右。没有3单要5000。对，没3单。啊，油耗好不好？油耗我觉得普通1公升大概多少？1公升我市区比较多，市区大概就是8到9，对，然后高速公路的话可以到16、17，对。座差这么大？对啊，所以你平均有12、13嘛？差不多，对不对？对。你这个轮圈是 BBS？对，正 BBS。正 BBS 哦，哇，你很敢花这4颗要多少钱？装到好9万，连轮胎？我那时候轮胎沿用，所以4颗圈9万。对，然后4颗9万，1颗2万多对，然后不含中间的螺丝。我螺丝有另外选防盗螺丝，一个圆一个梦。哦，圆一个梦。对啦，是很漂亮了，可是这个付出的成本太高了。那你换完以后油耗有没有差？我觉得没差，没差啊，没差。所以换这个圈比较轻，油耗没有比较好。油耗没有比较好，但是灵活度变好。这个有辅助驾驶嘛，对不对？有，这台有到 Level 2，有 Level 2，有 Level 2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开起来蛮棒，引擎的运转品质蛮好的。跟车的那个会不会很突兀啊？刹车或加速？我觉得以这个价格，我觉得 OK 啦，就是你可能没办法跟现在更新的车比，对。但是我觉得以这个价格的话，我觉得买到有 Level 2，然后加上它的内装。各方面都很 OK， 所以我是觉得可以接受的。优点还有什么？优点的话，就是第一个是外形好看嘛，因为我觉得它蛮流线的，然后加上它的灯蛮锐利的，从外面看蛮帅的。内装的话，它基本上都是有皮革包覆，而且内装质感很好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还有一个优点就是它有保留一些实体按键。就是冷气那些旋钮都是实体按键，然后还有一个我自己很喜欢的就是那个指针的转速表。好，那这台车有没有缺点？缺点的话，第一个就是大家都会讲，只是它车漆很薄。对，这边就是已经都是一点一点的，而且你打蜡不能打粗蜡。对，打一打会看到底漆对啊，这个没办法，这马自达的特色啊。但是但是它颜色又很漂亮，因为这个颜色是那时候2022年刚发表的颜色。我当初原本想买白色，然后白色因为那时候疫情没有现车，所以我就赌一把改选这个颜色，因为它说有现车，很好看啊。对，你当初如果说我去贴犀牛皮的话，漆就比较不怕那种小石头对，打到，那没办法，那跳石真的太可怕了。还有什么缺点？2022年它的头灯只有自动启闭，它没有自动遮蔽功能，因为那时候它的竞争对手像 Focus 就有自动遮蔽的功能。对，然后再来是我觉得它的异音有点多。哪里的异音？一个是在上面这边靠近 Level 2这里，这个座对。然后什么样的？是嘎嘎嘎嘎嘎的声音还是？它就时有时无，然后跟安全带那边也是时有时无，也是时有时无。然后还有一次是在中控，你有回原厂请他们？他有帮我贴一块泡，就是类似海绵这样子，但是没有什么差。你下次那个声音出来的时候，你请坐在副驾的人帮你把声音录下来，用影像录下来给技师看。异音这样抓最快，要不然你回原厂还要乖的跟什么样没声音啊！你一出保养厂声音又来了，对，那永远都查不出来。你干脆就是找副驾拿个手机帮你录一下那个声音，多录几段，然后给技师看，这样是最快的。而且他们有时候会把这个影像传回去母厂，然后母厂他们的技师会判断会更准，会说啊这是什么什么，你要帮他怎么弄就好了。这样子你可能一次就解决了，好不好？下次可以试试看这个方式，好不好？好，谢谢你哦，好，谢谢。好，那3台车都分享了他们的使用心得，一样在我们影片下方有报名的方式，欢迎大家踊跃报名，我们下次再见。